好了，这个是我们日本卡的部分，这是每月结的卡册。第一张这个是蓝，然后呢，接下来的这些都是日本卡片哦。嗯，你可以看到它下面的编号是 PJ。这开头这样子，接下来这些都是在日本的机台拿到的，或者是我们在日本那个商品，像扭蛋啊，或者是买他们偶像学员的商品所赠送的卡片。像美月姐这一套呢，就是我们买美月姐的衣服拿到的，所以它下面已经是变成 PJPA 卡，一样是在这边。那当然卡片没有很多，因为这是在日本的商品才会有，或者日本的机台才会有的卡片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的是他们日本最新机台的下一代的机台的卡片，长这样子的哦。他们的卡片基本上都是直接列印出来的，也就是说你可以选择你要卡片呈现出来的样子。好，下一张，这两张是一样的。背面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它是纯粹列印正面的，不过还是很好看，因为你看它就算是随机直接列印的，上面都还是有闪亮的图案。再来呢，这个是小卡的部分，像这种小卡都是扭蛋的那一种才会出现的。那它的 QR code 就在背面。好喽，那这就是说我们这一次所有的日本的卡片，我们已经全部都给大家看完毕喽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过一阵子，等卡片再收集更多的时候呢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来介绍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最后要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大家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东啦？好啦，去睡觉了啦，我要拿回去放。在放哪里？